但感觉你现在好像成熟了很多呀，一下子拿奥运金牌，感觉。可不嘛，我都17了。管晨晨在采访中说，想要邓伦的签名，邓伦立马安排上了，还说想要管晨晨的签名，邓伦这波操作不亏，和冠军互换签名可还行。双向奔赴的追星实名羡慕了。比如看剧本，这个对于演员来说就很重要啊。当时嘉义老师给我这么一点拨，然后我就觉得啊，好像确实是这么回事儿啊。剧本如果演员连剧本都读不透、读不懂，不把它给吃透了的话，其实对于你的判断和对于你的塑造，其实是有很大的影响。其实对于我来说是，这是一种馈赠啊，就是对于一个当时作为一个年轻演员还在。